自费不如养肺，家里常泡3味药，平时肺不好的朋友一吹点风就感冒咳嗽。今天给你分享几味中药，在家就能泡水喝，润肺养肺，止咳化痰。第一个呢就是麦冬，麦冬有润肺生津、清心除烦的功效，尤其是适合肺燥干咳、咽喉肿痛的情况。第二个呢是百合，百合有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的作用。第三个是川贝，可以清肺热，还可以起到清热化痰的作用。像是肺气肿、支气管扩张、支气管哮喘等一系列的肺病，平时就可以辨证选用。这3味药你都学会了吗？